山合唱嘅。老子 Abraham 喺树，祝各位睇我哋波时含频道嘅老屎忽出入平安，大吉大利，日日有金汁，晚晚有系屌。听沟翻呢字，พุทธศักราช2475即系农历壬申猴年正月，德国 Becker Record 碧架唱片第十二期出版嘅两只十英寸流声唱片，由茶楼女伶佩珊反串做慧明和尚，小明星邓曼薇反串做嗰兜白面书生张生，唱翻一段仔，由评剧《南西厢记》改编嘅广府粤曲《慧明下书仙》啦。
走吧。Bye.